朱立伦党主席呢也发文了，他说呢要负起全部的责任，好向所有支持者表达深刻的歉意跟反省。那么洪伟委员来到现场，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一次哦，看到这个林明哲老县长哈，一路是挨着打，不断的被泼脏水。那么也就像刚刚永平姐讲的，在国民党的部分也没有攻击手来就定位，永平在这个部分，对，我觉得这一次的选举啊，你说意外也意外哈，说不意外也不意外。因为在选前我们就知道已经陷入苦战哦，那么所以大家其实都知道林明哲已经打得非常非常辛苦。那么南投第二选区哦，他原来的立委是许淑华，事实上在这个126的时候哦，许淑华是打得非常漂亮啊，那所以大家也长期也传统上认为这个选区是比较这个蓝大于绿啊，是算是我们的舒适圈啊。那所以今天这样子的一个最后补选啊，最后败选，那当然我觉得给国民党很大的一个警惕啊，也给国民党算是一个，我觉得也是要提醒我们啦，就说2024真的不是一场很好的选举，因为原来大家都觉得哇，在这个126九合一大选的时候一路都是胜，那一路胜嘛哈，那我们好几个选举，那反而在这个该胜的地方哈，而且是有把握胜的地方，结果跌了一跤，所以这是给我们一个很大很大的警讯。那我觉得这场选举啊，第一个就是确实啦，因为本来把它视之为一个舒适圈。那所以呢，其实本来要选的人很多，那但是呢，因为尤其推出老县长，那时候在整个的民调上面，那会发现说，你与其要摆平这么多的这个候选人啊，大家都想来选，那把老县长推出来啊，那么第一个他的这个民调的支持度啊，远远高于其他的人，还有也高于对方。那么可能也比较好浮选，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所以呢，就先让，其实林明哲本来真的他并不想再选啊，因为你想想看，一个已经做过两任立委、两任县长的，然后让他去选一个这个任期根本只有10个月，连一年都不到的立委，你觉得他没有这样的强烈的一个动机啊？那当然就是因为就是说今天也是被党征召嘛。那所以我觉得第一个就大家也讲的就是开始就觉得说这应该是一个顺风车啦，好打应该是打得很顺，但是没有想到就说今天民进党因为赖清德上来把他当成他第一个立威扬名立威的一场战嘛，所以他一定要把他逆转胜，不能输的压力。对，所以他就已经派了一堆人都提着皮箱，他们不是南投人，他们提着皮箱就已经下到南投去，开始做那种所谓的殊死战、割喉战。那后来中央党部大概是在不到一个月之内，应该是在我记得好像是2月下旬哈，意识到不对哦。今天民进党真的是在跟你打那种割喉战。二月下旬这时间是不是也已经？对，我必须讲这个启动的有些晚哈。那么在二月下旬的时候，所以也派了一组人啊，比如说林嘉欣啊、吕庆伟，他们其实也是国民党非常优秀的这些年轻，在文传会里面非常年轻，但是我必须讲，他们确实下去的有点晚，因为他们已经开始启动那个铺天盖地式，还包含在网络上，还有在媒体上。那你可以看到这场选举就变成是一个我们是被动的接招，那他们就不停的用抹黑战哈。然后说实在，我们之前就在讲说，如果林明哲有一些问题，你想想看，他是做两任县长的人哦，他还做那么久的立委的人，如果今天他有什么问题，现在国家机器不是在民进党的手上吗？大家想看，在九合一大选的时候，他们是怎么伺候林之妙，他们是怎么伺候高虹安的，对不对？可是呢，对不起啊，抓不到司法可以去伺候，用大刑伺候林明哲，所以呢，他就用一些，这个就是找他一些很多的什么，他那个1500万的房子啦，好，就你是说什么他又什么在安插他的那个儿子啦，那还有他出国出100多次，所以很多人都在说，哦，他出国出100多次，你知道吗？几乎是三人成虎，就大家都还以为出过100多次，连我们有一些国民党的人，因为你没有去听到那个他的澄清的时候，
就还误以为民进党打的是真的，你知道吗？嗯，所以也就是说讲到最后就成真了。对，没有错。哎呀，民进党他今天呢，就这场选战是一个，因为他是以攻击战，而且是用负面攻击战，一直不停的攻击。那所以因为你没有提早启动，最后呢，在这场选举里面，林明正就处于一个挨打的局面。哦，我必须讲，他后来就处于一个挨打的局面。那所以这是一方面是空战的部分。那在组织战的部分，那么也确实就说这个选举，大家都认为说，哎呀。老县长、老立委，你在那边做了30年，有什么问题吗？哈、哦，这个整个操盘，别人也不需要，帮太多忙啊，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不管是空战或者是陆战的部分，那整个都有一个大意，就觉得啊，推林明诚真安呐、啊，哈、哦，就没有问题。可是真的没有想，民进党真的是会非常非常的，真的会选举，所以我觉得。我个人会蛮扼腕的是，在这段时间里面发生这么多，比如包含这两天的全动法，包含缺蛋的问题，陈中彦的丑闻问题，包含台南88枪、台南议长、副议长贿选那么难看的问题，啊，赖清德透过这次的选举，看起来在形式上他都过关了，过关了吗？我觉得在形式上某一个程度，因为他本来在三，因为他的那个设计，他是要在3月17号他去领表嘛，他今天就拿着这样的一个选营啊，然后他去领表，风风光光战机，对啊，其实在这个政治就是现实的，如果他在这边是败选的话，他可能领表大家可能还不觉得说哦，你看你有什么特别了不起，你当你那个说啊蔡英文什么选败，那今天你来当主席不是也是选输，可是他现在这个就不一样，这个确实我觉得这一场仗对赖清德来说当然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我说红地毯嘛，他就踩着这个红地毯然后去登记然后去提名，他不就是这样子吗？好，那所以我觉得对国民党回来讲，其实哎呀，这场仗打完之后我们有太多可以检讨的部分，但是我在这边特别提醒，其实包含南投，包含我这场选举，其实都有一个问题，那个问题就是我们没有提前部署，对不对？就说不管是蒋万安去选那个选台北市长，或者许淑华选南投县长，哈，他们都非常优秀，然后他们的胜选其实呢都是在我们其实非常高的期待，而且也觉得是应该要胜选的。可是接下来这个补选，胜选之后呢？对，虽然在他的补选的这个期间，比如说我大概一年啊，那个南投第二选区大概就是只有10个月，好，但是他补选都是会有一些指标意义的，都会有指标意义。所以当时比如说像我当时打那个补选，我一心就觉得说，最后征召我就觉得我一定要把它拼赢啊。也许对我来讲一个好处是，我从头到尾其实我都把它盯得很紧。我都觉得我不会赢哎，我真的不一定会赢哎。好，即便这个民调大家觉得我哎我领先，我都觉得我不一定会赢哎。那即使是这样，说实在，我领先很多吗？我也没有领先很多呀。那这是一路上都是真的都战战兢兢，而这样的状况，其实我们都有一点就是没有做提前部署。所以我希望在这一次2024，那大家一定都会去讨论，对不对？一定会去讨论我们的总统大选的人选，大家一定会讨论。那我认为就要做一些，不要说超前部署，一定要做提前部署啊。假使我直接说，假使是侯友宜的话，那么侯友宜一定会面临一个问题，你提侯友宜就认为他会胜选，不是吗？那可是问题是，那谁来接他呢？他的接班人是谁呢？他的接班人在哪里呢？那他的接班人的后路，你要不要帮他，也要通通把他先想好呢？不要，真的不要到每一次在这样的时间，然后最后是一个很，我认为是很仓促的啊。所以我觉得对林明诚来说，他本来是一个最安全、最安全的牌，十拿九稳，结果一路没想到苦战到最后一刻。对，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这个你只要加上一瓢，味道马上升级。它蛋白质是鸡肉啊，是牛肉还有虾的3倍，更是呢矿物质远高于鱼翅啦、燕窝之上。赶快上快点购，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 627就可以享有折扣优惠哦。